个墓碑的动态跟静态的照片的拍摄。那么我们做每一个现场的调查，最近几年还继续发展成为，不要用手机做卫星定位，直接用卫星定位，可以确定每个位置。那么也希望说，因为那个附近的坡，那个斜坡有时候会位移，然后过去有土石流，我们也担心它会将来会被冲走或是变了位置。所以这些调查在就像我们今天做的，希望每个位置的大小跟详细的调查以后，希望能够在那个几个区域外面可以有一个碑，那碑可以把每一个墓种的位置跟它的人名做简单的镌刻，那么这样的话就可以让他知道说原来在这样葬过多少人。我们过去统计大概226个，那么有一些部分的可能它是涉及军事的啊，那么是刑案啊什么不在里面，所以这个确认是一个很大的工程。那么这十几年来我们做直接的做现场的调查，那么这样的情况第一个建议就是说能够立一个碑，那第二个就是说刚刚呼应蔡前辈的讲法，蔡宽裕老先生的讲法，就是说其实我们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像一区的最下面是黄龙菜，但如果你要到黄龙菜那个位置下去的话，你要经过好多的叔叔伯伯阿姨的坟头，我每次下去都跟去的小姐讲说不要穿高跟鞋，然后尽量蹲树木，然后走路的时候跟附近的叔叔伯伯阿姨打招呼，因为我们家也是那个样的受难案子之一。所以如果在外面可以建构一个 skywalk， 像天桥或者是亚克力桥的位置，那么就可以不必在每次从上面踏过去，因为好几个最早发现的第一个坟的那个地方，常年这样走，它可能就崩塌了。第三区跟第四区啊，也是一样这种情形，已经在毁坏当中。那么像我们自己做过调查的时候，也承揽这个大陆的朋友或者是家属委托我们到现场去。我们李坤龙他自己的父亲李日富也是葬在那个地方，那么他就用徒手进去，在那个坟的坟碑下面进去帮他掏挖，看还有没有遗骸或者是什么样，然后装成瓮，再把他送回他老家去入土。那么这些工程长期在经营的时候，我们对当地的感情跟了解，是希望说也能够在我们的操作上面让它方便一点。我刚刚讲说，第一个是碑，第二个是有一个梯子或者怎么样，因为否则你每一次下去。尤其像山区那边已经是才开始往下崩了，已经有些都已经瘫掉了，你看得出来当时的碑都已经是90度，或者是再严重一点就躺平了。那么我们委托当地的林先生去除草啊，或者是去重新描红或者是勾金，那么这些作为都希望说尽量把这个现场保留下来。那么在保留的工程上面，调查文史调查跟文史景观的整理，才会有一个完整的办法产生。那我们拍片做动态的记录，只是希望说还能够让大家记录，可是现在当然很多其他更好的方法，就像我刚刚讲卫星定位啊什么样的，那包括其他的很详细的这个碑体，或者是不要再继续破坏这个现场，从旁边用 skywalk 的路走过去，然后可以看得到，那么这样的一个作为我想是蛮必要的。以上这些报告就是说，当然我漏讲的第一点就是非常感谢经过这一年多来几位长官啊，还有委员帮我们忙使这个现场现在变成博物馆，非常非常感谢啊，报告完毕。那让我很快的哈、跟各位总和这几位的这个发言，那也请各位发言者确认一下我没有误会好不好，那我们就会列入记录。第一位这个蔡先生哈，那是建议说这个纪念广场跟骨灰塔应该纳入文化景观的这个范围啊。那第二个部分是也建议说避免过多的人为设施啊，会做这个增建啊，比如说步道，可是一定这个前提是因为要加强水土保持。那再过来当然是这个蔡理事长啊。那是建议说应该是尽量维持原貌啊，那必要的这个步道设施为了要增加它的这个可及性啊，那应该是要维持啊。那这块是这个涂女士啊，涂女士的这个部分是也是建议这个纪念广场跟骨灰塔应该纳入啊，以便这个延续整个的这个历史的链接。
接下来是易小姐啊，易小姐是呼吁无论如何一定要尽快的完成这个文化景观的公告登录啊，那这样才可以这个加强这个水土保持哦，以维持这个文化景观的原貌啊。那另外一部分是建议我们在这个串联式的这个思考，有一个更上位的计划啊，能够透过跟300啊、600啊以及其他的这个28的这个地点啊事发，或是说这个遗骸啊的这个安息地，能够做更好的串联啊，以为这个成为教育基地。那最后这个洪维健导演是这个呼吁我们在未来的规划的时候有更这个超越式的思考啊，不管是这个单纯的不只是单纯的这个更深化文史调查啊，那去这个强化它的这个文史景观的这个必要啊还关键性，那甚至可以更超越式的透过这个像 Skywalk 这样子的建制啊，让这个在此安息的这个受难者啊，他们不要再被打扰，可是让这个希望关心或者说他们的这个遗族也可以这个方便啊进行这个未来的这个关切啊，或者是这个处理哈、啊。那以上大概就是我这边整理，那不知道各位委员跟发言者是不是可以同意？如果可以的话，是不是我们接下来就开放委员发表这个看法和意见？我们今天主要的还是要界定这个600啊28受难者啊他们的这个就是这块作为文化景观它的范围啊，就是那个活的议程，我们是要做文化景观的这个还有登录理由，对，登录理由、啊、还有那个确认建议那个文化景观的那个上位的保存及管理原则这三部分。好，那第一个部分大概主要也不是争议啦，就是大家都是请求啊，那大概最主要是在于说这个纳古塔啊跟这个公园是不是要纳入啊，那就是不是我们针对这个第一阶段就是它的范围啊的界定请求各位委员发言。主席，因为我有带学生去那边做过调查哦，我是觉得那三个牧区跟广场都应该纳入。不过他，我看到现在那里面有一些业者哦，就是也在帮忙做有一些殡葬的事情。那我不晓得说殡葬处对于这些私人的业者在那边经营的哦，他们未来的计划是什么哦？那事实上现在那个广场哦，有很多的剥落，然后那个水土保持其实也不是很好，所以我是这样建议，就是说如果我们全区其实就地景来看，这整个区就是一个郊山嘛，台北市周边的郊山四寿山的这个范围里面，它可以再把空间上这每一个区中间的那个中间那个部分的绿地啊等等，如果是公有的话，其实我觉得不妨就通通都变成是一个文化景观保存区，因为你现在很难去区隔中间这个界面，哦，那当然现在有一些是非那个纪念的那个那些墓园哦，但是如果就地景来看，如果是一个文化地景，不限于只是因为受难者，它也因为它是在都市里面的郊山，所以可能各位可以讨论一下说。它的范围要怎么定，那否则如果现在这样子在切的时候，其实一般人家去看比较难感觉说它是一个完整的一个郊山的地形哦，这一点可能提醒大家讨论一下。我们先让委员发言完，那如果需要我们相关局处的这个回应哈，我们再来邀请啊，那也麻烦先准备一下，谢谢。来。好，针对今天提案哈，就是大概有三个内容要讨论哈。第一个范围，那范围根据
前面大概第几页，办理情形第八页哈，大概有提到了，就是现在已经规划，现在已经作为这个所谓纪念公园的部分呢，在当年来讲呢，它也是墓园的一部分啊，就是墓区的一部分了。那如果根据这个，还有加上呢，这个现在的骨灰塔呢，大概也移至了相关的哈，就是白色恐怖的这些相关受难者的骨灰的话啊，大概都跟这个有关系哈。所以如果跟那当然根据我们的登录的理由的话呢，大概应该可以纳入范围哈。我大概可以建议的就是纳入范围，这是第一点。那第二点呢，就是所以那个管理原则哈，我觉得可能还再加一些话，就是在那个第21页。那21页呢，大概就没提到这个所谓纪念公园跟这个所谓骨灰塔哈，就是按照我们的文资法第55条呢，这个有关这个文化景，我们可以依据文化景观的特性，还有实际发展的需要，好，强调后面这个实际发展的需要呢，所以呢，大概在这个处理这个墓园呢，大概可以纳入纪念公园跟骨灰塔这些设施哈，就是新的设施，但大家现在已经做了哈，就是说，所以在那个按照这个观点呢，在21页这个地景元素这个地方呢，也许应该再加上一些适当的话哈，就是说，除了未来的这个叫做这个墓区的这些元素气氛，运用设计方式保留历史风貌意象，有效彰显它的历史意义啊，所以这个设置的对内容呢，应该在适当加上这个骨灰塔或者纪念公园。但这个话好不好？但我现在没有去现场啊，就是纪念公园大概还相当应该有意义了哈。那骨灰塔，当然我有些不晓得规模状况怎样，但是不管怎么样，这当然跟民间习俗有关系啦，所以大概也应该，所以这个后面呢，应避免增设多余哈，所以这个话就有点麻烦了，排除了刚刚讲的纪念塔跟这个骨灰塔跟那个纪念公园哈，所以这边可能要再适当加上去。那后面这个话当然这个所谓应避免增设多余设施，我刚刚不晓得刚刚那个郭委员所提的民间的不在这个范围内嘛，没有在那些，所以没在这个范围，所以这个我们加上这个避免增设多余，但我不晓得这个多余，我们当然就考量将，因为管理原则大概有一部分当然就考量了未来的使用的需要了。但我现在不晓得这句话会不会排除了应该不应或不应该的事情，因为我们有必要之是什么？这是必要实际发展的需要啊，这句话，所以我们这个框列的时候呢，不要太局限了，但是应该要马上应该加上去的就是骨灰塔跟这个纪念公园。好，第三个呢，大概就是登录理由哈，这个可能要翻到20页哈。那20页呢，大概19页了。我不想那个极乐殡仪馆是不是刚刚郭委员所提的那个民间哈？这个，当然这个是当年的状况哈，这个不想是不是现在。那第二点呢，就是现在写的挂号3哈，下一页20页，因为我们登录理由呢，大概如果写了，我们大概就有点麻烦哈，就是。因为这边写了什么呢，就是墓葬区哈，大概这个受难者点这些事情上有一致性错漏等等，但因为后面写了一段话，并散布于一般民间墓区墓种间奴乱上纲啊等哈，凸显戒严时期时代悲戚氛围，这当然是过去了，但是因为我们登录理由呢都涉及到后面管理这个保存及管理原则哈，因为保存管理原则当然写的是庄重肃穆，但是现在呢是无乱上纲悲戚氛围，这个当然这样写有点稍微对我们后面的这个保存原则管理的原则稍微有点突兀了哈，所以看看这个地方怎么改会比较，因为写进登录理由这个就涉及到我们后面的管理原则哈。那然后呢，这个第四点呢，这个写今日这个当然为部分白，因为我们写的是戒严时期啊，当这个凸显当年是白色恐怖时期哈，这个那当然这个为部分白色恐怖时期，就是
我意思说这个不是全部嘛，哈，这个所以有一部分的一而已，所以我们台北市也只容纳了一部分，不是全部。啊，那么这个就我没特别意见了哈，但因为我们大标题那个名称是戒严时期哈，当然涵盖的戒严时期很多了哈，所以我们在登录里头呢写上这个白色恐怖时期应该是可以接受啊，就是具有这个历史见证的意义啊，这个大概我的意见就是。请问还有没有其他的委员是我再补充一下，其实我们去走那个步道啊，去走到墓园，确实如同刚刚那个导演讲啊，你会踏到别人的墓上去，所以我的看法是说，其实这个区域我不晓得是谁会来主导，在我们指定完以后，应该有一个所谓的规划哦，你把所有，因为你一个一个去看墓碑是真的很感动的，应该还要做数位典藏，然后呢？那个步道我是建议是说，我们现在台湾有一个叫手作步道协会，他们全部都用手作，都是用志工，我们可以用更亲近大自然的手法去把它步道给整理出来，那我们可以请他们这些非常棒的手作步道的志工来做它的修复跟管理，然后各位看那里面包括白崇禧啊等等那个墓园，还有很多的碑啊，其实每一个真的都是非常重要的记录的典藏，所以我也蛮同意是说在哪里应该要有一个至少有解说的哦，有一个全貌，那你就知道你 identify 什么区是什么区。那第三个我建议是说，其实那边除了整理以外要做复育哦，复育里面就包括有一些旁边那些草地啦，那个植被都已经乱七八糟了，但这个不是说用工程方法处理，是需要，我认为需要，因为他已经做了很多调查了，可是需要有一个单位或谁帮他做一个 master plan， 然后把整个系统结合，因为他也是去四寿山整个那个步道系统的一环，所以这里面我觉得应该把庄重的氛围地景的修复、步道的修复，用另类的手法去处理，那我觉得这其实是蛮关键。正如刚刚老师讲就说好这样，补充当中的一小段话了哈，就说因为我所知道的这个叫做这个事情，我们现在这个墓园有迁移计划嘛？对，应该有。我不晓得，就是所谓乱葬岗的这一部分了、啊，因为我把它写到这个登录理由里面去，就有点麻烦。我不晓得有没有啊，就是应该是哪一局办理的哈、啊，就是清理这些非白色恐怖的时期的这些墓园之外的这些其他一般民间的这个部分有没有清理？啊，如果有清理，我们写来这个话就有点麻烦了、啊，我觉得是不是？各位委员，我可能要再提醒大家，我们今天是做登录范围啊、还有这个理由，那还有这个未来的这个保存和管理的原则，我们通过之后才会进入西部啊。今天所有大家的发言，包括这个民团的这个发言，都会是我们会去纳入未来要做这个保存和管理的原则。所以至于会不会这个还有这个今天要完成这个法定的程序之后，我们才可能进行下一步啊。那所以可能今天的争那个唯一，我想大家都非常同意，这个应该要继续走下去哈、啊。那也应该用更严谨的这个态度来去面对。那我们现在是可能还是要做一个决定了哈。那主要就是说，是不是要专注于这个墓园本身啊，来去凸显白色恐怖啊它的这个特殊性啊，还是要把它这个延伸的这个公园和纳古塔也纳入？大概主要的那个看法不同的歧义就是在这边。那我不晓得说委员们有没有针对这个部分还有其他的这个看法？来，王老师。我想这个部分哈，因为它这个事件，然后它的那个时间点也蛮长的，就是它不只是发生事件，还有包括之后，我们今天很多在座的这个受难者家属，甚至自己就是受难者，然后他还继续为过去的这些难友哈，然后去找，然后这个过程我觉得都是非常具有意义的，所以我们今天在登录的理由的部分哈。
所以当然，所以后来在建这个灵骨塔的部分，我觉得当然应该要纳入，因为它其实也是这个整个过程中的一部分。那还有这个公园也会成为，比方说以后要去让大家了解这个地方，因为以后其实不见得说大家都要去走过这些地方啦，因为其实它会对那个地方造成一些那个可能是伤害，所以也许大家也有的人可以只到公园，然后在那个地方他就可以来做一些追思。那所以这个范围应该是要纳入。那第二个部分就是关于登录理由的部分，因为目前的登录理由哈跟那个背景严格还有点混在一起了。所以因为我们每次公告的时候上面都会写这个东西背景严格，所以有些部分可能要放到背景严格，然后登录理由的部分可能会就几个方向，一个就是这个历史事件它的重要性它的意义，然后当时这个历史事件对台湾的影响是什么非常大，然后第二可能是社会意义哈，就是说给大家的一个学习，或者甚至是说后来这些组织一直付出了努力，然后当时这种就对这个耐油这种感人的这种精神哈，这可能是社会意义。然后第三可能是教育意义，就是说对今后的一个教育，可能登录理由从这三个角度来看会比较适合一点。谢谢。好，那等一下，我们看委员还没有其他意见。如果好，来那个我们国家对于这个，不过这里有写白色恐怖，有的又写戒严时期啊。我看白色恐怖时期可能。我们那个法定的名称对于那个这个时期的一个补偿条例，那它没有特别名称了，不过那个就是不当的那个审判了，那不当审判就是内乱外患跟匪谍减速匪谍条例那个。那我是觉得说这一段历史这样走过来，其实不管是哪一党，然后大家都承认，然后也做国家也做补偿，好，那这个部分我是觉得这个案子要积极的办，因为刚刚已经有委员认为说里面的木种已经有点乱，有时候水土保持哈，下大雨的时候就已经流失，这样对他们是非常不敬的。那依照我们的文资法的第四章文化景观，等到我们已经登录了以后呢，那我们公告那。那这个我们一定地方政府，我们台北市政府一定要去定一个拟具一个文化景观保存计划，好，那或者是整个保存区的一个计划，55条、56条是不同的，那我们到时候就会去做。我们非常谢谢，很佩服我们市政府对这个案子这么积极，所以我认为当然应该纳入它的纪念广场，好，是不是就是纪念公园了？还有它的整个。他们希望纳入的地方，我不太清楚，有的叫做骨灰塔，然后有的叫纪念碑，那我不晓得这个范围是什么，我是觉得应该是一体都纳入。谢谢。那如果委员们那个没有进一步的指教，我请那个市府的这个代表是不是也回应一下哈？好，来，我们麻烦这个民政局哈，梁局长。各位委员好，先回答那个郭委员的疑问呢，因为这个墓区是我们那个殡葬管理处在管理，那殡葬管理处是属于民政局，那其他的问题我就请我们民政局的我们殡葬管理处的同仁来回答有关那个墓区的现况跟那个吉德殡仪馆的一些问题。跟委员报告哈，有关那个墓区的现况跟那个灵骨塔的部分，那灵骨塔的部分，那个部分是由我们殡葬处在维护，没有问题。那至于说刚委员有提到说，在那个范围里面有私人业者在处理墓的部分啊，因为那一块地的土地有我们第三墓区是属于国有财产署的土地，那我们有接受他，就是有跟他申请托管，但是里面的坟墓呢是在我们有一些坟墓是不是受难者，但是它是在72年的坟墓设置管理条例之前就已经设置的寄存坟墓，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可能就是
业者他是可以去申请修，就是家属如果他申请修缮是可以去申请修缮。那至于说这个，因为他都是掺杂在一起嘛，所以说要把它排除，或者是要把它另外做一个专区，这个部分可能就是要配合我们的迁户政策，然后还有就是范围的部分，可能因为它很错乱，所以要整个整体的考量啦，所以这个部分可能还要再做后续的评估以上报告。好。那的确因为比较复杂，因为存款单位不太一样哈。那那个我可不可以请您问我们文化局这边有没有要特别要说明的哈？好，那这张专配是啊，这跟委员会报告哈。那这个文化景观哈，其实我们前面的法定程序也都完成，在今年2月24日也召开公听会了。那当然收纳大家的意见之后，今天是你的这个建议提大会是要确认它的三个阶段，一个是它的范围确认之后，那以及它今天的登录理由以及保存原则。那先请提大会说，当然这个范围其实大家委员的意见其实还算是蛮收纳的，针对纳古塔跟广场部分是要纳入。那做范围确认之后，其实等会要可能请委员确认一下那个文字哈，因为等今天大会确认之后，其实下一阶段就是进行公告，进行公告交由民政局及殡葬处进行后面阶段由委员提的一些规划设计的构想跟想法，以及收纳地方的一些建议，都会整个纳入到后端的细部设计跟规划的考量哈。那如果说委员等会确认那个文字的部分，那委员可以提供一些意见，那提供意见之后我们会再做修正，一定会在提大会做一个比较精准的文字的确定，因为这个文字所有的文字斟酌，当然这是委员所有委员要负责，然后也要是委员制要委员帮我们做透过这个大会确认之后要做进行公告，那可能所有文字相对上的精准度也要相对上，因为都是公告文字，那就可能要提醒大会哈，就是我们先按阶段部分是第一阶段的部分，登录范围的部分，那可能再先由委员做确认，我们再进行往下再进行讨论。好，谢谢。好，那我们做综合这个家属哈、民团代表跟委员的这个意见哈，如果说我们就纳入这个普惠塔跟公园啊，这个部分，不知道有没有委员这个有不同的看法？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第一个部分，我们再登录这个文化景观登录的范围，就纳入这个普惠塔啊跟这个公园的这个部分啊。好，那我们进入第二个部分，就是在登录理由跟法这个法律依据的这个部分哈、我请委员一起看哈、那第一条报有没有意见？我们同仁要不要念一下？好，那登录理由的第一条是：本墓园位于台北市东郊六张里山区公墓范围，为50年代戒严时期受难者埋葬地点。如果没有问题，就直接那个进行下一个哈。好，第二点，好，第二条，墓区内约有200余座戒严时期政治受难者墓冢，这些受难者系因当时面临无亲友认领、家贫无力支付巨额赎尸金或因恐惧等因素而不敢认领归葬，故由当时政府交由民间经营极乐殡仪馆而简易处理于六张犁公墓之余。好，我先是用委员的这个身份发言，我特别澄清啊，我当然觉得在这个时间点上，我们任何的这个用字遣词都有一种指标性啊。那这个第一个说约有啊，跟200余座其实是重叠的啦啊。那到底我们是要说超过200座，还是说200余座啊？约和这个。那另外一个部分是说，这个我们要特别强调因恐惧的因素，还是因用这个不符当时这个等，就比较中性的字眼会不会比较好一点啊？这个是我的建议，这样子。来。约有200余座，我想，这个
在座的这边，我们应该有那个清澈嘛，所以能不能把它做确定一点？目前，因为都有经过调查过了。目前是226的，226。我还喜欢，但是官方没有调查。对。所以我们现在还没有，我现在说约翰按200左右，这样很松。那我们当时发现的时候是206。OK。那后来我们再经过因为我们大概每两年三年都有去上那个是油漆嘛，那个名字的那个上漆，以免它模糊。那陆续还有再发现到几座。那各位，我们如果修正成200余座可以吗？这样比较好，对，好，所以约有把它去掉，约有去掉哈。好，确认有200多座吗？多吗？好，那如果觉得因恐惧还是值得直接提出来的话，我们就保留。没关系，对，红岛没关系，因为我们现在是这个文字不能，也不能太紧的话。因为当时的那种政治氛围啊，的确是有一些家属是害怕不敢去领回来。那个对不起，我先要提醒这个民间的代表，我们已经进入了文字委员审议的程序哈，那所以可能要麻烦一下，稍微让这个文字委员这个独立来思考。那因为恐惧，还是我们要说是因为这个整体气氛等等的。如果不要的话，我们就维持原意。因为政治氛围等因素等等等等。可以啊，这个就是我刚刚说的，就是那种社会，从社会的角度来看这个东西它的意义，就是当时因为社会氛围，所以经济的很好。那各位，我们如果调整成或因这个当时社会氛围政治氛围，或因当时政治氛围，如果没有意见的话，我们就通过好吗？好，那第三点来，第三条。好，第三条，墓区内政治受难者墓碑群多，低矮，外形体力尚有一致性。其墓种坐落分布错落的状态，并散布于一般民间墓区墓种间，如乱葬岗凸显戒严时期时代碑漆氛围。那这点刚才这个有委员提到，是不是要特别提如乱葬岗哈？那我们现在就请这个委员们考虑一下，我们如果拿掉如乱葬岗，是不是还是依然可以这个肯定说它已经凸显戒严时期时代悲戚的氛围？那另外我也这个请教哦，就说这个悲戚两个字是不是要保留啊？或者是这个其实可以拿掉，因为我们一般来讲大概这个意见啊、理由或是法规是以文字言简意赅啊为精准啊。那会比较精准，所以不晓得各位委员有没有特别的看法啊？如果我们调整成就微调了哦，墓区内政治受难者墓碑群多低矮，外形体力尚有一致性，其墓种坐落分布错落的状态啊，并散布于一般民间墓园墓区墓种间，凸显戒严时代戒严时期时代氛围，如果这样子的微调吧，是。按照我们的这本汇编的第112页哈，第五条哈，就是依注重我们的文化景观的登录公告呢，将来的公告哈，大概会有名称，第二个特征跟保存现状，第三个是登录理由。那当然，因为我们今天所提的内容没有保存现状这个字眼哈，这个我相信将来会有了，所以很多事情会在保存现状里面去提。啊，登录理由呢，当然就经常会跟后面的，在我的经验里面都会跟后续的管理原则有关呐、啊。如果理由我们写上去，啊，我们的管理原则呢应该有所呼
呼应。就说如果这个，那我现在就不晓得我们的这个牧区这一带，对一般民间牧区的这个部分有没有心理计划？按照我知道，这个附近有很多都要清理。如果没有要清理民间墓园，好，就是非这个受难者的碑群，那当然我就同意加上去，好，这个没问题，啊，但是我们后续的这个事情呢，大概就可能要管理员这个。视野可能要再多一些，这个就涉及到后面，那就大概有保存现状，啊，有登录旅游，再加上管理原则，我们大概一层一层要稍微清楚一些啊。那个报告委员哈，其实我们当时到这个包括在公听会会建议跟大家还是以文化景观来登录，就是为了保存现状。那在这个前提之下，今天通过之后，的确未来的这个管理维护或是相关的这个办法，就是必须要依据这个为前提啊。那这样子的话，是不是这个各位委员可以同意说，这个我们目前就是维持现在我们那个麻烦同仁再念一次好吗？还是要再微调任何的这个措辞？第三条我们先做一个微调的修正哈，那就是牧区内政治受难者墓碑群多低矮，外形体力尚有一致性，其墓种坐落分布错落的状态，并散布于一般民间牧区墓种间，凸显戒严时期的时代氛围。我是不是建议他就写说其墓种与民间什么墓种错落分布就好了，就不用再那么多赘字，就是其墓种坐落与民间，与民间，其墓种与民间那个墓种错落，好，散布或者错落配置，其墓种与民间坐落分布错落，错落分布，一般民间牧区呢，坐落分布错落的状态，你把那个一般民间插到那个其墓种的后面，其墓跟一般民间呢错落了啊，跟一般民间的牧区呢，跟其墓种坐落的。我大概知道这个郭委的意思，我就把两句话了改成一句话的意思了。有一些重复了，那可以说综合一下，能加强那个语气的哈，哦，就是针对六章里的牧区部分为白色恐怖时代，也就是说你那个受难者，那个他的这个牧种哈，哦，这个错落上了这个浪荡期哈，哦，那么这个是可以反映是50年代受难教师的。这个还有就是历史悲惨事政治这个悲惨事件的一些见证意义啊，就历史的这个事件着重知道我们文字化里面的一个历史事件啊，那么这种因为从整个台湾的这个发展来说，那个50年代可以讲说是一个非常整个世界的气氛满化是一主义，对的，气恐恐共恨共的那种情形，所以它这个是国共两个斗争一个非常在台湾很多这个政治的一个灾难啊，这个牺牲。那我们最重要的这个文字就是来。它是一个等于说也是一个历史的载体，啊，等于说是一个
着重在一个历史悲惨、一个政治事件啊，一个事件的一下，所以把这个两个整合一下，刚好，就是他的这个他的墓葬这个如同这个烂葬岗，就是一样。那个悲惨事件就跟着后面已经有点重复了哈，就是等于说把它整合一下哈，三次整合一下，嗯，好，整合一下。那我们同事要不要再整合一下？来，好，谢谢委员意见哈。那第三点我们先做修正哈，今日六张犁牧区为部分白色恐怖时期受难者最后安息之地。反映了台湾地区50年代政治受难者不平遭遇，墓区内政治受难者墓碑群多低矮，外形体力尚有一致性，其墓种与一般民间墓区错落分布，凸显戒严时期的时代氛围，其空间场域具有历史事件见证意义。好，以上，各位委员，有没有觉得这个如果可以的话，我们就名上，或是 OK 好。好，那我们第四点就是依据哈。好，谢谢。好，谢谢各位委员。那接着我们要确认保存及管理原则。好，第一点，历史元素完整保存三处墓区范围内政治受难者墓冢、墓碑等。但未来仍应尊重受难者家属起决决定，家属如有起决处置，仍需保留墓碑与原址，以利维持场域原始氛围。好，那第一点，大家是不是可以同意？如果同意，我们就接下去第二条啊。这个主要还是尊重家属啊，如果他们因为各种的理由，还是希望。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进行。好，第二条。第二条，地景元素环境景观设计应注重牧区现况之庄重肃穆气氛，并运用设计方式保留其历史风貌意象，有效彰显其历史意义。除设置必要之联系通道（括号含阶梯、展示解说、简易指示标志等景观设施外），应避免增设多余设施物。好。那个刚才因为有委员针对这个最后一句有意见哈，那我这边是不是可能建议哈，就是如果原则上是同意，只是希望他的这个扩充处理啊，不要被这个完全限制，是不是有可能变成应避免增设多余设施物为原则，这样子可能就化解了这个啊，可以吗？如果老师，各位委员觉得这样子加三个字为原则，这样就弹性的这个空间会比较大，好，各位好，来。我刚刚的意见主要是那个纪念广场跟骨灰堂，这个要大家。有啊，已经刚刚讲了，刚刚已经范围已经去到了。那个各位，我们如果。可以的话，我们今天这个第一案对不起，我是有点疑虑说，因为刚刚那个保存原则，因为将来是保存管理单位是我们殡葬处，那请委员可以帮忙一下，就是说那刚刚那个保存原则。因为第一个。最后一句，以利维持场域原始氛围。那因为目前的水土保持哦，我们是有一个目前是有初步的规划，那当然是规划出来还要跟家属那取得这几个单位的同意，我们才会去实做。但是就是在规划的时候，我是担心将来会不会有一个争议，就是说那到底什么样叫做？维持场域的原始氛围，这因为这个没有一个标准，如果定下来的话，未来会不会有一个争议，就是说哎，你这样没有维持原始的氛围，或因为你很难去定义说原始的氛围是什么这样子。还有那避免增设多余设施物也很难去争议说，那我做的这个步道就是说是不是多余的增设物。
那个主席。是哦，你如果去看现在那个水土保持设施哦，我们有时候其实也不是殡葬处做，比如说大地处做的哦，它都是用那种，你知道吗？那种砖啊等等，就是跟那个氛围不符了哦。所以我是觉得那还是不会可以避免，就是说你经过一个审查机制嘛，那你如果要做那个工程，其实应该会我们委员会嘛。那如果说是原始氛围，我觉得应该是自然原始氛围，就是它比较自然的状况。我这边也是稍微回应一下哈，因为我们今天确定了这些是这个相关的这些原则哈，之后其实就是进入下一个阶段，在不管这个调查研究设计这个部分，下一个包括一直进行到图文审查，都必须要再依照这个为原则，所以不会是由那个殡葬处或是民政局去这个承担呐 那这个是跟这个民政局代表林秘书这边特别报告一下，对，因为这个一定要会同，因为一旦他指定为文化景观走下去的这个部分，就是按照法定的程序办理，那好吗？那各位委员，我们是不是这个哦？对不起，你办最后还有一个其他项目，这个部分大概是大家很关切的哈。好，来我们最后一项是其他的部分哈，有包含两点：一，应注重牧区区域内之水土保持、周边植批之保护，并配合本区域坡地地质地形进行地貌整治保育，以减轻水土冲刷之余，力力维护自然风貌及整体环境品质。第二点，有关三处牧区现有之民间牧区或牧种（括号非指非受政治受难者之牧种），则配合是否后续迁葬计划。各位委员，真的太就是我刚补的，就是是否有后续迁葬计划这个。我还是要讲，我们今天完了，如果要有这个计划，还是要必须要再透过这个部分。所以不，那个老师，我要讲的是，不会有这个疑义啦，是我们特别提出还有这样子的这个可能性。如果委员们有疑义，我们的确是可以，第二小点就会变成得而不是则啦，看各位委员的看法。如果用德，就是说第二小点，就有关三处牧区内现有之民间牧区或牧种（括弧指非政治受难者之牧种（括弧），则改成德。如果德配合是否后续迁葬计划，这个是比较开阔的写法，这样子。对，我请我们那个殡葬处副处长来说明一下。报告委员跟主席啊，就是有关那个水土保持的部分啊，那当然就是我们会尽量的去保持它原来的风貌跟品质，但是那个就是有一个环境上的因素哈，它有一些部分它的坡度是比较陡的，那我们之前有去做过水土保持，也是参考那个大地处的水土专业意见来协助我们说怎么去做，但是就是要达到那个效果，其实就是当然将来会有一个审议程序啦，不过这边就是我们会尽量配合，只是说说明说那个地方有一个地要维持原来的地形地貌，也有一个坡度的关系，而且它原来的木它那个稳固性哈，而且有一个长期冲刷的冲蚀沟种状况，所以在水土保持的施作上说实在是有一些困难，所以将来在工法上可能就是还要再更为那个去更讲究它的工法，也许就是可以保持它的自然风貌部分。那对于里面的有一些刚刚我们有报告，就是72年以前的那些寄存坟墓的私人坟墓部分，目前没有规划说是迁墓。那如果说是有必要的话，也担心那个土壤扰动哈，担心它的扰动，然后去影响到周边的一个墓的保存状况，这个是一个实际上的状况，这边先说明一下，报告。好，谢谢副处长哈。那因为这个是阴啦哈，这个是原子。哎，来，是不是可以后面那个仪器哈，稍微调整一下？
就是这个是否应该配合保存维护管理计划，嗯，而不是我们这个配合它的迁葬计划。啊，那迁葬计划是配合这个保存管理维护计划里面的一个项目，啊，有积极的方式。好，那那个我们是不是可能调整成这个这个为凸显吗？还是为保存维护管理计划？好，这另拟呢，就是由这个设相关的单位再来拟定保存维护管理计划，这个包括这个水土。或是呀，没有，因为我们现在要先